基隆外木山海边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卷起阵阵的大浪，看起来相当惊人。画面来到市区，昨天中元祭放水灯游行过后，鹰架工人赶忙拆除司令台。 许多来自全国各地的游客，上午兴致不减，照样在基隆市区四处探险。接着来，上个镜头来。你们从哪里来的？来台北，全台湾都有。妈，我上电视了。难得放台风假，店家淹水淹怕了，还是在店门口准备好防水闸门，做好防台的准备。不过一般民众可就开心了。 利用多赚到的台风假，全家大小到电影院享受难得的天伦之乐。大家还在风台哦，除了行行啊，运动啊，就是因为有放假啊，就风也没有很大，所以就带小朋友出来看电影。带小朋友出来，我伫厝的也无创啥，出来。台美台风夹带大量的雨势，来势汹汹。下午过后，雨势将会增强，入夜之后更是惊人。民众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。记者黄少明采访报道。